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27题。他说将3颗苹果、4颗梨子分给甲、乙、丙。那第一个小题问你说分法有几种？第二小题问你说，如果每种水果每个人至少得1颗，那分法会变成多少？第三个，如果不是每一种水果，而是每个人最少得1个水果，那这样子分法有几种？啊，得1颗水果可以，就漏掉1个颗子。好，那这两个有差别吗？有什么差别？每一种水果就是苹果跟梨子各拿1颗啦，至少1颗就是只要有苹果或者只要有水果就好。哦，对，就是说这个是每一种水果都要有啊，这个呢可能只有某一种，另外一种没有关系，对吧？那可能只有苹果，但是没有梨子可以的。第三小题，那第二小题是苹果跟梨子一定都要有，哦，所以它2跟3是不同的。好，那第一个分法我们看哦，3颗苹果分给甲、乙、丙，这种好像有讲过。对啊。 3个相同的东西分给不同的人用 ，H 好，那3颗苹果如果要分给3个人，会有多少 ？H33，H33。那我们就把苹果跟梨子分开来做就好，我们就先分苹果，再分梨子就好了嘛。好，先分苹果，再分。 好，那先分苹果的话，3个苹果分给3个人，3个人都不同的，总共拿了3颗苹果 ，H33。那如果4颗梨子分给3个人是多少 ？H34 还是 H33？H34 啊，因为还是3个人，这3个人得到总共加起来是4颗梨子，好，所以第一小题就这么算。那这个换成 C 的话，应该是 C53，好，相加减1嘛，6减1就是 C53，这个呢 C64，这个可以换成 C52，C62，C52等于10 ，C62等于15，算起来是150。哦，第一小题，第二小题。第二小题他说了，每种水果都最少要得1颗，那我们可以先把甲、乙、丙。 每个人都先给他1颗，好，先给他1颗。那苹果的话，如果每个人都给他1颗以后，剩下几颗？没了。哇，这里剩下的加起来没有啊，加起来没有就是只好通通是零。非负的整数的话，对不对？因为你这里不可能有负的整数哦。好，那。 这是各1颗给他啊，各1颗给他，那这边就没有了啊，这边就没有了，所以那就是1种而已啊，好，就是1种方法，对吧？苹果的话就只有分苹果的话只有1种办法，就每个人都给他1颗，就是因为至少1颗嘛，所以甲就1颗，乙1颗，丙1颗，没有别种解的。那如果离子呢？现在来分个离子好了，好。 那离子在分的时候也是一样，他说最少都要1颗，那我也一样，先给你离子各给1颗。好，那剩下的这3个加起来应该几颗？1颗。这3个，哦，通通给1颗以后，应该等于本来4颗你分掉3颗了嘛，是不是剩下1颗？对。好，那3个不同的。 变数加起来等于1，那这3个又是非负的整数解，是不是大概等于0？好，就先分1颗完，然后剩下的还有1颗分给3个人，那1颗分给3个人就跟刚才一样，要怎么算？H31吗？对吧？3个人相加起来的1嘛。 是不是好？所以就变这样了。那所以这个就是1乘上，这个是 C， 啊，31嘛。好，所以这答案就是3种，可以吗？好，那这个第二小题
我们也可以用解2来做哦。解2的话，第2小题解2，解2来看的话，我就是把它想说，我甲呢就得 x1 颗，乙呢 x2 颗，丙呢 x3 颗，所以一样先分苹果的话 ，x1 加上 x2 加上 x3 呢，就等于3。那 x1、x2、x3 是正整数，因为它要最少都要1嘛。好，那这边可能要转过来，这边会找不到。好，那我们现在是正整数，那我要算的话要怎么算？好，我要算的话要怎么算呢？这个3个都是正整数，可是我希望的是大于等于0的非负整数，所以我就例我们的 x1 呢就等于 x1 plus 加1，x2 也等于 x2 plus 加1，x3 呢也等于 x3 plus 加1。那把它带到这里来，我们先看这个，这个是大于等于1，啊这个就已经1了，所以这里就会大于等于2。今天吗？这边是大于等于1，等于多少加1？这个会大于等于0吧？是不是它就是非负整数了？对哦，这个也是一样，后面都一样。那所以这个 xi 呢，这个 xi 就是非负整数 ，xi prime 抱歉 ，xi prime 是非负整数。好，那非负整数很好用，就是希望它变成非负整数 ，i 是等于。好，那就把它带回去原来的式子，原来式子 x1 的地方就变成这个啊，所以你就会得到呢 x1 plus 加上1，再加上 x2 plus 再加上1，加上 x3 plus 呢再加上1，这个就要等于3。然后你把它通通移过去，各位得到 x1 plus 加上 x2 plus 加上 x3 plus 就会等于0。那这样子的话，3个加等于0，只有一种解嘛？什么解？3个都是，选 x1 plus x2 plus 等于 x3 plus 等于0，所以方法数就是一种，这样可以吗？那刚才这个是先分苹果啊，这个是苹果的，那接着分梨子，好，所以是一解啊，一种方法而已。那梨子再分，我们就假设甲是分了 y 个，乙呢分 y 2个，丙呢分 y 3个。那同样的，你这个3个相加 ，y1 加 y2 加 y3，因为它有4颗离子，所以加起来等于4，可以吧？那你的 yi 要怎么样？是正整数，正整数。那 i 呢？1、2、3，可以吗？那我们再把它，我们希望这个还是要非负整数会比较好，所以我们就再例整 y1 就等于要怎么样 ？y1 plus 再加1，这个大于等于1，那这个就已经1了，所以这个就会大于等于0，好，这样子。那我们3个一起写，就是写 yi 就等于 yi plus 加1，那其中的 i 是等于1、2、3，可以吧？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把它带回去这个式子，带回去这个式子，你就会得到这个 y1 就变成 y1 plus 加1，这个 y2 呢就 y2 plus 加1，y3 呢就是 y3 plus 加1。好，那这个相加起来等于4，你就可以得到 y1 plus 加上 y2 plus 加上 y3 plus 就是等于3个1移过来，4减3就等于1。那这个，所以这个 yi 总共有基础解。
它已经是非负整数了嘛。那3个相加等于1嘛，所以是 H 3 1，可以吗？3个变数相加等于1，非负整数解，可以啊。好，那 H 3 1，刚才分苹果是1个，然后这个是 H 3 1，所以这2个分完，好，所以我们的解这第2小题的答案就是1乘上 H 3 1。那也跟刚才一样1乘上 C 3 1就等于3。好，这个好，这稍微说明一下，就是说你有一组 x， 有一组 y1 的解，就有一个 y1， 抱歉，有一组 y1 prime 的解，就有一个 y1 的解。好 ，y1 prime 如果等于0，那 y1 就等于看起来0嘛，它就等于1。y1 prime 如果等于1，那它就等于2。好，那有一个 y2 prime 就一样。会有一个 y2 的解，所以这里有基础解，那你的 y1、y2、y3 就有基础解，好，所以你就会得到这个 y1 prime、y2 prime、y3 prime 的解有这么多，所以你就知道 y1、y2、y3 它的解也是这么多。那同样的，刚才这个 x prime、y prime 啊 ，x1 prime、x2 prime、x3 prime 只有一组解，那你的这个只有一组解，所以这个 x1、x2、x3 也会只有一组解，好。所以这里一组解，然后这里这么多解，然后把它乘起来，就是我们的答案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第3小题。第3小题是说，那每个人至少得一个水果，那这样怎么算呢？我们干脆把前面的擦掉，在这边写好了，因为这个应该写过了哈，这边写。要换一点。那这个可以用全部去扣掉不合的就好了。好，每个人得一个水果，那全部是什么？全部就没有分，就没有什么特别的限制，就是第一种分法。第一种分法是怎么样？150嘛，扣掉不合。所以全部呢就是刚才的 H 3 3乘上 H 3 4，好，那这个也算出来是150，对不对？那扣掉不合，什么叫东西叫不合啊？每个人都最少要得一个水果，什么时候不合？有的没有得到，那谁？只有甲乙丙，所以是不合就是甲没有得到水果，或者乙没有得到水果，或者乙没有得到水果，是吧？可以吗？好，那这个什么叫做 A 或 B 或 C？ 它的个数要怎么算？同学你还记得吗？这个是什么 ？A 加 B 再加 C 再减掉 A 加 B 再减掉 B 加 C 再减掉 C 加 A 再加上 A 加 B 加 C， 好，非常好。那所以我们这里就要来减掉，不合的，就甲没有的个数加乙没有的个数加丙没有得到的个数。来，同学看这里，如果今天把甲没有，那就甲把它先交它回去，所以这些东西都分给2个人，对吧？那2个人的话，有几种分法？刚才是3个啊，现在2个人分 ，H 2 3颗苹果 ，H 2 3乘以 H 2 4，对吧？是甲，如果没有分到，是不是这样？好，那甲没有分到是这样，那也许是乙没有得到啊，乙没有分到，那如果乙没有分到呢？也是这么多，丙没有分到呢？也是这么多，所以乘以3，或者你可以这样想，就是可能甲没有分到，可能乙没有分到，可能丙没有分到，3个人选1个人没有分到，那它有3种，甲没分到，乙没分到，丙没分到，3种都到这里了。那有一个人没分到的时候，就分给2个人，分给2个人的分法这么多，所以就是这样算，可以吗？就乘以3呢，意思一样。好，那接下来
A 加 B 加 C 好了，这个已经算好了，我们就先把它噔先杠掉一下。现在要减 A B 减 B C 减 C A， 对不对？好，那要减谁 ？A B， 什么叫减 A？ 减 A 减 B 是什么意思？就是 甲没有分到，而且什么乙也没有分到，对不对 ？A 就是甲没分到 ，B 就是乙没分到，所以甲乙都没有分到的情况下，那请问分给谁？丙嘛，甲跟乙都没分到啊，是不是只有分给丙？那如果分给丙的话，依照我们刚才的公式，应该是用 H 多少？一个人分3个苹果，4个梨子，所以 H13乘以 H14，对吧？那刚才是甲乙没分到，当然也有可能乙丙没分到，那答案也是一样。那也有甲丙没分到，所以也是一样。这个时候呢是 C3选2个没有分到，可以吗？这样有没有问题？刚才是3个人选1个没有分到，现在是3个人选2个没分到，那它都是这么多。好，那这个3个我要擦掉啊，减1、2、3，3个就已经 OK 了，算完了。那最后呢，要加上 A 减 B 减 C， 就是甲没有分到，而且乙没分到，而且丙没分到。那照理说它应该是 C33哦，你看 C31、C32、C33， 然后正负正，对不对？然后这里就是要0个去分，0个要怎么分啊？有没有水果分给0个人？有没有问？没有，所以这里就没有了啦，这已经没有了，懂吗？它没有办法分啊，因为我们东西这个题目是东西一定要分完，那肯定是分给0个人，那没有办法分完啊，没有办法完成，所以这里就有等于0，这个方法是不是0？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个就这么算。好，那我要把这个擦掉。这个一般是要算的，但是因为这里是0，所以这里就没有。哦，如果它不是0的话，这是要一样要这样子算下来。哦，要这样算下来。如果我们这个，不过这个如果是没有的，会通通没有分到，这是不可能发生的。哦，不管你分几个。好，来，那我们就算一下这等于多少呢？来，这个就是3嘛，那这是 C43， 这个呢 C53， 54了 ，C54， 好，减掉这个3乘以这个 C33， 这个 C44， 后面没有啦，所以它就会等于150，减掉这个是C41就是4啊，C51也是5了，4乘以5 ，20乘以3。60减掉，这就是3而已，所以答案就是93，可以吗？有没有问题？